农村新人王歌唱大赛连续举办已经15年了，在全美拥有超过400万名的粉丝。为了要回馈观众15年来的厚爱，农村美秀电视台特别联手台湾实力派唱将黄小琥和陈势安，推出新人王15周年演唱会，就是要带给观众最好的视听享受。华丽绚烂的舞台，夺目的灯光效果，新人王选手们在舞台上有着超乎专业的表现。然而台上1分钟，台下10年功，东森新人王歌唱大赛每一场精彩演出都离不开选手们在舞台下默默耕耘挥洒的汗水。一直练习，就是把自己最好的都在家里练好，把头都投入到歌里面去，然后把最好的表现给大家看。你就是我的唯一，两个世界都变形。王力宏的招牌情歌《唯一》在没有任何舞台灯光效果下，洛杉矶的歌唱好手申耀祥演绎起来同样深情款款。有小彭于晏之称的来自纽约的曾俊耀，唱起丑八怪依旧帅气十足。而同样来自纽约的梁文超演绎起 Beyond 的《海阔天空》，也让人忍不住哼唱了起来。为了帮助所有新人王选手在比赛上突破自我，发挥最优秀的表现，东森电视每年都会为新人王选手安排叫好又叫座的美国培训。三大主题就是在美国的训练评比，那么在这个中国大陆，我们将安排演艺公司为所有新秀们呢，优秀的新秀们呢，能够有试镜的机会。那同时在台湾呢，我们安排了经纪公司跟唱片公司会为所有新秀们安排试唱的机会。纽约选手余杭演唱起《会痛的石头》，表情看起来真的很痛。既不熟 Say Something 英文歌词，表现不佳，立马被老师打枪，有请新人王学长姐出马调教。就当作台下没有人好了，就是不用管他，闭上眼唱。台上新人王选手轮番表演，台下历届学长姐以及新人王教父陈亮等重量级嘉宾全神关注，为选手们点出表演漏洞。无论是选手还是评审，都有一份对表演的热忱。我觉得大家拿出就是像是自己的态度，然后自己想要传达给大家的讯息，你选这首歌的原因，你要表达的感情。自我突破再创高峰，这是一个很大的难题。好的歌手都永远让人家有期待值啊！今天已经唱了好了，下次有什么不同的表演风格，有什么不同的自我突破？面对新人王歌唱大赛，选手们都已经如此用力，而面对这次空前盛大的新人王15周年演唱会即将登场，选手们一定会加倍努力，为粉丝们带来一场最完美的表现。觉得我的舞台感和通过上了每个礼拜的这个 dancing 课以后，就是律动感、身体的协调性真的有一些进步。2015年东森新人王冠军于心妮劲歌热舞。2017年东森新人王冠军秦美带来深情演唱。本次东森新人王15周年演唱会邀请到历届优秀选手，带来不仅包括 K-pop、摇滚、Jazz 的各种曲风，还有新人王选手与台湾歌唱天后黄小琥以及知名歌手陈势安全新搭档合唱，精彩程度空前绝后。美国的朋友好久不见，大家好，我是黄小琥。这次狂在洛杉矶的演唱会将带来你们最喜欢听的歌曲哦。3月31号。大庄家赌场剧院，我们不见不散。庆祝东森新人王歌唱大赛连续举办15周年之际，东森美洲电视特别联手大庄家赌场度假村，在3月31日周六晚上7点举办东森新人王15周年演唱会。活动不仅集合了历届新人王中的优秀歌手，更有台湾歌唱天后黄小琥以及知名歌手陈势安倾情加盟，共同打造出最动听的舞台。观众查询购票详情，请上新人王购票网站。东森新闻彭迪、刘欣然在洛杉矶采访报道。各体验店。